大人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一直咳嗽，你听不到吗？你咳嗽什么呀？我咳嗽，我是提醒你，你红包被舅妈拿走了。我咳嗽要是提醒你，你红包被你表姐拿走了。舅舅，你打我干嘛？舅舅，你要打我！舅舅，你干嘛呢？打你三下还不知道什么意思吗？快去田里帮我搞活。你让我钱干嘛？老板，账记好了，你过来看一下。你是不是偷了？账怎么都不算？不可能，我算得好好的，你从哪里看出来的？钱跟账都不算，除了你贪污，还有什么原因？快拿出来！大人，吃苹果。好嘞。舅舅，这苹果都烂了，你那不是有好的吗？这个苹果已经开始烂了，今天不吃，明天就烂完了。这个好的，你等明天吃。大人，吃苹果。舅舅，你怎么又拿个烂苹果给我吃？我要吃那个好的。这个苹果已经开始烂了，今天不吃，明天就烂完了。这个好的，你等明天再吃。大人，吃苹果。舅舅，这苹果怎么又是烂的？就烂了一点点，你吃这边没有烂的。老表，你去哪里啊？去赶集。去赶集啊？我刚好也去，我带你一程呗。好。老表，还没给钱呢，50块。你深路的事情还要我50块钱？那我不坐你车了。老表，我给你便宜一点，20块。20也贵。老表，10块总行吧？给钱就走。10块还差不多。给你。哎，乖乖，我还没上车呢。你上车干嘛？我不是说了吗？你给钱我就走。你干嘛？舅舅，这钱是舅妈的。你舅妈的钱怎么了？你舅妈的钱都是我赚的，给你一点好处费，别乱说。舅妈，你看见了，不是我拿的。把好处费返给我。那200不应给我吗？这200是我自己的。什么是你的？我看到你舅舅放在你口袋里。误会，帮我看这一下，我去上个厕所。慧慧，你怎么有个冤大头啊？卖给我呗。卖给你啊，这不是我的，是老表的。老表的呀，我给你100定金，问问老表卖不卖，卖的话我出1000块钱。行，如果他卖的话，我给你打电话。啊。慧慧，我回来了，把袁大头还给我。老表，你这袁大头卖不卖？我给你500块钱。500呀？也太少了一点，这袁大头值1000块钱的。哎呀，我们都是老表，便宜点嘛，我给你800，行不行？行吧，给钱。好嘞。来，这刚好800。喂，小杨，我老表同意把这个袁大头卖给你了。什么？你不要啦？这是假的。老表，拿着。给我根牙签干嘛？扎气球，无人气球你来扎，扎破一个给10块钱给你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，来吧。了解。20块。老表，你敢不敢去找我爸玩一下？我给你50块。50块？对。走。舅舅，20块。
80块钱不够，我手机进水了，赔我手机2000块。老表，我爸这局怎么打不开呀？我看看，这不是开了吗？开了就好。爸，老表把我的酒打开了。大人，怎么把我的酒打开了？现在怎么办？打开了就喝掉呗。老表，这么好的酒，没有好的下酒菜怎么喝？你是500块钱买菜。对，这钱。老表，你不是看着我爸的纸扎壶吗？给你拿过来了。多少钱5000。这么贵，我不要。老表，你觉得贵可以还价嘛？还价？我怕我说出来你们会揍我。没事，你大胆还，你敢还我们就敢卖。这个是你说的啊。200。成交，给钱。走，钱知道了。贵贵，这紫砂壶到底值多少钱？我爸赶集20块钱买的。老表，别玩手机了，我们玩个游戏。你用水泼我，我站在这里，你要是能泼得到，我请你吃烧烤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！等着。有人。舅舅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管你是故意不是故意的，今天不杀只雏鸡给我吃，我跟你没完。老爸，我好想发烧了，你看看。怎么这么疼？赶快去看医生。我没钱。太太，你跟着去看看啊。大人，钱到手了，去喝酒。好嘞。爸，别说我。爸，你们跑什么呀？等等我！我们你们干什么呀？喂，你竟然掏小杨家的澡！他睡着了，你要不要偷一点？老表，你居然偷小杨家的澡！老表，我人都坐在这里，你竟然偷我家的澡！我这20多斤的澡了，怎么就这么点了？赔钱！老表，我用这一袋苹果跟你换这一袋枣子，换不换？你当我傻呀？我这枣子10多块钱一斤，你那苹果才2块钱一斤。那我用这一袋苹果换我抓一把行不行？这还差不多。一只手抓。老表，你拿我苹果干嘛？什么你苹果？这是慧慧的。什么会回答我的？我去上个厕所，叫慧慧帮我看一下，还给我。老表，我爸买了好酒好菜，叫你去陪他喝一杯。好好。老表，我爸好歹是你舅舅，你就空着手去吗？给我50块钱，我去帮你买点水果。行，给你。感谢。慧慧是舅舅买了好酒好菜，让我过来陪他喝一杯。慧慧她说错了，只有好菜没有好酒，要不你出点钱，我去给你买瓶好酒。10万，200够不？够。大人，你怎么来了？慧慧跟我说你买了好酒好菜，让我过来陪你喝一杯。结果我来了，表姐说只有好菜没有好酒，我给她200，让表姐买酒去了。你被他们骗了，不过年不过节，哪来的好酒好菜呀？大人，反正你都出了钱买酒，再出点钱买菜吧。老表，我请你喝饮料。啊。老表，你有哪里不舒服不？没有啊，干嘛？那看来过期1、2天也没事，还能喝。哎呦，肚子痛。慧慧，你红包掉了，还给你。好，谢谢娘姐，我给你100块钱感谢费。好嘞。慧慧，你红包掉了，还给你。谢谢你啊，老表。
老表，我里面500块钱的，怎么只有1块钱了？还有499呢，还给我。我去收了我没有藏钱。大晚上是不是藏进哪里了？没有，不相信你说嘛。没有吧？爸，妈让我去买菜，我想帮你买瓶酒，这钱不够。不是的，拿过来。快快，请吃苹果啊！乖乖，今个偷我家苹果，谁偷你家苹果了？你不要冤枉人。我在苹果上写了我名字，你看看，看看就看看。有人。没错吧？我家苹果少了那么多，赔钱200块。这苹果不是我偷的，老表给的。喂，你不要胡说哦！我什么时候给你苹果了？你自己偷了人家的苹果，赶紧赔钱给人家。舅舅，别叫谁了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这不就是枫薯吗？舅舅，这不是红薯，你尝尝看。这真不是红薯。舅舅，这叫雪莲果，你要不要拿去给舅妈尝一下？那你不要跟你舅妈说这是雪莲果，就算是枫薯。老板，这枫薯收到新品种，你尝尝看。老大子，这个是好吃一点。我们今年就种这个。老板，这个种子很贵的，要花1000多块钱，我没有钱。我给你。这个也给你吃。不好意思，没那个状态了。老表，你看这个是什么？这不就是山竹吗？那你再看看这个是什么？这不是大蒜吗？你敢不敢拿这个大蒜当山竹拿给我姐吃？这有什么敢不敢的？你想坑你姐，你自己去就是呗。老表，我怕我姐会揍我。你要是把这个大蒜当山竹给我姐吃，我把我手上的山竹全部给你吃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！先把山竹给我。杨姐，我买了山竹，请你吃山竹。谢谢老表啊。老表，这不是大蒜吗？表姐，表姐，老表，你完蛋了！我姐吃大蒜过敏，现在只有土鸡才能治她过敏，你还不赶紧回去抓土鸡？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哈哈，我赢了，小杨，谢谢你榴莲啊！喂，你们忙什么呢？老表，这一个榴莲100块钱一个，我跟小杨玩石头剪刀布，我赢了，他就免费送给我，我输了，我花200块钱买一个，你要不要玩？这5-5分成的事情，我怕玩不过他。老表，小杨他喜欢出布，你出剪刀肯定能赢他。这样啊？行，我也来一把石头剪刀布，拿下来200块。再来石头剪刀布。老表，说了他喜欢出布。再来石头剪刀布。老表，你都没钱了，不玩了，这3个榴莲你拿走吧。这个榴莲不是慧慧的吗？老表，这3个榴莲都是慧慧的。老表，这3个榴莲都给你了，小杨等等我。老表，你干嘛呢？舅舅说这个床单好长时间没晒了，让我帮他拿出去晒晒。好，我在家呢，你过来吧。行，慧慧说等一下送箱奶过来给我喝。老表，慧慧有那么好吗？你小心她坑你哦。对哦，等一下你帮我看着点，不要被他坑了。老表，来给你送过来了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行，慧慧这次没坑我们。老表，我刚才忘记了，我爸买好了菜，让你晚上去陪他喝一杯。小杨，你家不是有好酒吗？来，去你家拿几瓶好酒。啊，
小杨多发几瓶啊！老表，我爸不是包那个鱼塘吗？里面有1万多块钱的鱼呢。他现在年纪大了，干不动，让我去抓鱼卖，我不愿去。要不你给5000块钱给我，你去抓鱼卖，卖出来钱都给你。还有这好事啊！我这就转钱给你。5000块钱过去了，我明天去抓鱼啊！行。老表，峰儿不是要买酒吗？他怎么走了？他可能有事先走了吧，把酒给我也是一样的。小杨，你明天帮我去抓鱼。抓鱼？抓什么鱼啊？我舅舅不是包那个鱼塘嘛，他现在年纪大了，干不动了，5000块钱承包给我了，明天我们去抓鱼卖。老表，你舅舅那个鱼塘10年都没放鱼苗了，哪里有鱼抓呀？舅舅，你看好了啊，这是买给你喝的花生牛奶，这是还给你的1000块钱，我放在里面，你回去记得要拿，不要被舅妈发现了啊。我给密封起来。等一下，我让表姐路过这里的时候，让她给你带回去。爸，老表今天真大方，他买了一箱饮料给你喝，让我给他带过来。这里面的1000块钱呢？什么钱？哪来的钱？大晚上拍了视频给我看，他放了1000块钱在里面，纸箱子是你拆开的，钱肯定是被你拿了，还给我。老表，干嘛呀？吃馒头吧，免费的。免费的，不要钱。免费1分钟，1分钟之内你能吃多少算多少。才1分钟啊？也行吧。老表，喝水不？老表，这水50块钱一瓶。老表，你有没有看见一个红色的包包？慧慧，原来这包是你掉的呀，还给你。谢谢你啊，老表。老表，这里面怎么只有一个苹果？里面的钱呢？钱？我可没拿你钱啊！我捡到的手里面就只有一个苹果。我不管，这里面有1000块钱的，快还给我！慧慧，我真没拿你钱，我捡到的手就是个样子的。大大山，你们干什么呀？啊，老表他捡了我的钱包，把里面的钱拿走了，不还给我。慧慧，你舅妈，你别听慧慧胡说。慧慧昨天晚上去她同学家打麻将，打了一个通宵，把钱都输完了。飞飞。老表，你家不是养了那么多鸡吗？抓一只鸡给我吃。你说抓就抓呀，我家鸡300块钱一只。哎呀，老表，我能少你钱吗？先赊账。滚！老表，你要不这样吧，我姐新买的手机5000多呢，我卖给你4700，另外300块钱抵一只鸡。4700，太贵了，我买不起。老表，可以分期嘛？实在不行，我给你交2000首付，以后我来你家抓7只土鸡就行，你自己只要给2700就好了，还是分期的。这样啊？行行，你等着，我去给你抓鸡。慧慧，鸡给你抓过来了，手机给我。老表，你拿这个手机傻乐干嘛？能不乐吗？这手机值5000多呢，我拿了8只鸡，外加2700块钱就到手了。我看看。老表，你被骗了，这手机顶多值2000块钱，你多花了700，还另外亏了8只鸡。啊！我去找他。慧慧，你过来一下。有什么话就在这说嘛，我姐又不是外人。你让我找你姐的钱，我没找到，她没放在床头柜上。舅舅，这2种酒你要哪一种？这个150一瓶，这个850一瓶。等下你跟你舅妈说，这个850，这个150。什么意思啊？
你舅妈买酒去给她弟弟喝，肯定会买好的。等一下赚到的钱，我们2人1人1半。行，舅妈，酒给你拿来了。大半生，你怎么拿了2瓶？我只要1瓶。这不是为了让你有个选择吗？这个850一瓶，这个150一瓶，你要哪个？我要150袋好了。有人。舅舅，现在怎么办？你舅妈不按套路做牌，我能怎么办？对吧？钱掉了。舅妈，舅舅拿了你的钱，放在这里。你别笑。舅舅，走了，去干活了。